Yeah.
您好，娘娘，您好，可以问一下您是在干什么吗？这些私有这那你做打工回来呀？那都得哇。为什么要砍这些木头呀？这个是香炉哦，香炉哦，是放在这里贡品的位置。对，那点。哦，好，谢谢您。今天是有什么就是春节的活动吗？这个是不是就是我们是一年就是好12月就是制作。哦，一直都有。春节是3天。嗯，已经过了对吧？昨天、前天、大前天。没有了。所以过之前就是还有一个人。还有。好的。初10、初9、初10，行，好的，好，谢谢您。看这个啊，我再看一看这是在做什么。新年快乐。吃不吃？吃一点嘛。谢谢，刚吃了。家吃喝，路起身，血气沙转，发毛边缘。大卫为山，天不战。孝子而不远，惠子无力，独子无亲。近不见而有不是，光明不安，一奏不大。不在外守外线，是不在外线外是也，归这样，教导而不自测，则无怀。自好出异逆，光明之道有而自学，好子以朝先天之境，无情之欲是有，分裂亦是。你是哪点的？你是哪点？什么？你是哪点的人？我听不太懂。你在哪点古早？听不太懂。这里可以拍照吗？是了，我问你是哪点的？来，我写给你。好。完全听不懂方言。啊，是哪里的？我是从大理古城过来的，但我的老家在内蒙古。你什么古早？内蒙古。古早。我你什么古早？
我在电脑，什么学校？我已经毕业了。什么？大理大学啊？不是，在国外。国外？对对国外专门搞这个电脑啊？对对，是的。你来，指的是你来采访啊？没有，我骑车过来，然后看到这里特别好听的音乐，我就说进来听一下。三塔那边，这是我们自己是冬季环。动金动金会我知道，对。冬季。哇，太酷了！冬季环，他做那不是大肚鲜酒、文昌。文昌。大肚鲜酒。文昌。这是一个。文昌大肚鲜酒，那他做那不嘛？就是念的那个经文。就是文昌大肚鲜酒。红上大塔是一个塔，大坛。大塔，川面是九关四川，九关四川。对，这个我知道，这个我看到门口有写。这个是庙子名字嘛，叫二圣谷。虎山大塔二圣谷。好的，好，谢谢您，不然。谢谢您，我再逛一下。
水席。啊，我看到已经满了，是吗？没关系，你可以加个椅子在后边。可以吗？对，好啊。哇塞，这是我的新的玩具。Hello。我多来点。你们都分完了对吧？哦，那我们就不客气了。我们就不客气了。好像干果贝类的，它类似于核桃吧，就干果类的那种质感在。浸泡的时候不可控的因素太多，其实也要看豆子。有些豆子的话是适合浸泡这个方式，但有些豆子适合滤泡这个方式。我喜欢这款吧，小马。这款好特别哦。这是哪里的？这也是宝山，挺多的哦。这也是来自宝山的。然后这款是铁皮卡。其实有好像，其实大家都听过云南小粒咖啡。就是铁皮卡的。对，就是云南小粒咖啡。大家刚才在我头上喝云南多流水席的一些知识，就是它细腻快一点，不同的地方进行变异，就是受自然条件的影响是非常大的一个物种。好，然后我们现在回到云南产地，这里是大理，这里是宝山，这里是普洱，然后版纳。这味道很神奇。对呀，那一款为什么没有？就是那款是。对，但是我想，反正在普里老师来着。哇，这么浓！它一定要大水流给它煮开。就是给它爆炸捞渣，就它里面会有咖啡渣、咖啡液、那个咖啡粉之类的。因为它有的比较实的咖啡颗粒，它会沉到底下，然后我们待会儿喝的时候也是轻轻的往上面的一层就好了。这个盖着。很烫的。这个有点烫。里面要刻意的记忆一下，因为待会儿我们的三角杯测里面用的就是这5个豆子里面的。第二遍更好喝，水温降低一些了。对，它水温。对对啊，反正面我还蛮喜欢。他们家是不是就主打的面？面种类很多的，其实量很少。确实量很少。